止咳别再盯着罗汉果，教你一招止咳还化痰。不管你有没有咳嗽，这个视频都得认真听。现在教你的这招是有钱也买不到的好方法。但我们医生护士都知道，记好了，以后咳嗽再也不用跑药店买一堆药，花大几百了。药不对症的话，不仅浪费钱，还没效果。其实不管咳嗽多顽固，记住这个便宜实用的小药片就够了，它就是姜胆，能同时调理10几种咳嗽，不管是甲流、感冒后引起的咳嗽咳痰，还是支气管哮喘、慢性支气管炎导致的久咳、咳喘、顽固性咳嗽，都能用它祛风化痰、止咳平喘。你都记住了吗？